Hi, how are you? Um, I was wondering if I could borrow your mobile phone to make a quick call. 刚刚你听到的音档都是由 Suno 的 Text to Audio 所生成的。本次影片将跟大家开箱这款让人一玩就上瘾的 AI 技术。在影片开始以前，我想做个简单的声明。Introversify 频道是我一个人在 YouTube 上经营的频道，我并没有授权任何人以任何形式在其他平台上以他的名义来发布这些影片。如果各位在其他平台上看到本影片，请到我的 Discord 伺服器或于 YouTube 影片留言让我知道，谢谢。首先 Suno 其实已经推出一段时间，不过因为安装的步骤没有像 Stable Diffusion Web UI 那么直接，且安装过程中我也不怎么顺利，所以一直都只有在 Hugging Face 上试玩而已。不过6月26日晚间 Suno 在 Discord 伺服器上推出了机器人，目前开放让所有人免费使用，所以想要体验 Suno 的文本生成音档的话，可以跟着我的影片教学来上手。在开始以前，我们要先了解 Suno 是什么，以及 Suno 机器人有哪些限制。可能很多人会跟我一开始一样，觉得 Suno 不过是另一款 TTS Text to Speech 软件。毕竟 Text to Audio 我们马上就会联想成输入文本让机器人复读的使用方式。不过 Suno 在本质上并不是 TTS， 它其实本身是个 GPT 模型，并且使用了大量的音档来进行训练。因此，除了当作一般的 TTS 软件来使用，我们甚至可以使用 Suno 来调整生成的语气、声音表情，以至于音效或音乐也都可以通过调整关键字来生成。跟 AI 绘图一样，目前 Suno 的模型还处于非常早期的阶段，所以很多时候我们都是要边尝试边摸索，才能找出最适合的关键字。且因为这不是传统的 TTS， 所以我们输入的文字很多时候也不一定会完整的被附送。完整版的 Suno 支援许多国语言，其中也包括中文。不过中文的部分经过我测试，发现地方口音特别重，且似乎也不太可以分析句子的结构和含义。我跟开发人员聊过，他们表示因为目前中文版的模型还不够理想，所以在 Discord 版的 Suno 上，目前还无法使用中文模型。另外 Discord 版的 Suno 为了节约流量，目前所生成的音档也局限在14秒内。根据负责人的说法，在不久的将来，他们应该会将时限拉长一些。好了， Suno 的介绍就到这里，让我们来实际看看怎么应用吧。如果你本身有使用 Midjourney 来生成图片的话， Suno 的使用方法非常类似，应该很快就可以上手。首先，我们要加入 Suno 的官方伺服器，链接的部分我就放在影片叙述处。加入伺服器后，可以在频道列表中看到一个叫 Bot Beta 的频道。目前 Suno 只能在这个频道上生成音档，无法通过私讯或邀请机器人到自己的伺服器来生成。这一点希望官方日后可以开放。一开始加入 Bot Beta 频道，我们是无法立刻开始进行生成的。我们要先接受频道的规范，接受了以后，我们就可以开始输入指令了。在 Midjourney 上，我们使用的是 Imagine， 在 Suno 这里，我们使用的则是 Bark。我们可以试试输入 Bark， 系统会提示需要提供2个参数，
Prompt 的部分就是咏唱文本了，我们可以输入想要说的话，我这里就输入 Hello World 好了。然后第二个参数是想要使用的模型，在 Suno 的世界里，不同的模型代表的是不同的人声设定，你可以选择喜欢的类型，或输入 Random 来让系统自由选择。将指令送出以后，如果你是第一次使用 Suno 的话，你会发现你的指令被卡着了。原来第一次使用还要再接受使用者条款一次，接受了以后，系统就会开始生成了。完成生成以后，我们可以尝试播放。Hello World。 Regenerate 的意思跟 Midjourney 的 Variation 类似，就是重新再生成一次的意思。Save Voice 的话，可以将我们喜欢的声音模型存下，不过目前来看，存下的模型只会出现在网站上，我还找不到别的用途，可能之后会陆续发布新的功能吧。Download MP3 则会将音档下载下来。除了 Bark，Suno 也支援使用 Poem、Joke、Fun Fact、Funny Headline 来生成。这4种指令的参数都大同小异，你可以输入几个关键字， Suno 就会生成对应的诗词、笑话、趣闻或搞笑标题，并且在这里我们还可以多输入一个语言的参数。虽然目前还无法使用中文模型，不过以后一旦可以使用中文模型时，就可以在这里输入 ZH 来生成中文文本了。It's World Pasta Day. Let's all celebrate with noodles and sauce. We can't be late, whether penne, linguine, or fettuccine. Get ready to carb load. It's a pasta fiesta. 回到 Bark 指令，在输入咏唱文本时，我们可以用方形括号来下达指示。譬如说，输入 laughs 就会提示 Suno 要发出笑声。It's a funny joke. 输入 rap 的话，则可以指示 Suno 来一段饶舌。Coming from the dough that side is mom's. Are sweaty, least weak, arms are heavy, there's vermin on the sweater already. Mom's spaghetti, the seed. Give me a coffee, I want a coffee, get out of the taxi, I ain't no money. Ooh. Oh, yeah, ooh, oh. 我们也可以在句子的中间加入一些人性化的语气助词，如 就会让 Suno 迟疑一下。Hello. I am a little bit nervous. What time is it now? 因为 Suno 使用的是 GPT 模型，所以可以输入的指示有很多种，也不是每种指示都可以在每个模型中使用，这部分就需要多方尝试了。好了，本次的影片就到这里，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按赞并追踪本频道，我们下一支影片再见，谢谢。